高温末世来临前夕，父亲好心收留大伯一家来家中避难，却不料他们竟在饭菜里下药，把我们拖进地下室活埋。重活一事，我们一家三口在安全屋里吃着雪糕，吹着冷气，看着监控里大伯一家自相残杀，别提多爽了。全文已完结，祝愿点赞的宝宝得异能，评论的宝宝得空间哟。发什么呆呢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我妈的声音突然响起，打断了我的思绪。我站在那里，完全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沙发上，爸爸妈妈正悠闲地吃着西瓜，电视机里传来欢声笑语，旁边的狗狗打着呼噜，一切都显得那么宁静和谐。这一刻，我才敢确信，我真的重生了。看到我愣在那里，妈妈走过来，关切地摸了摸我的头，宝贝，怎么了？我赶紧摇摇头，笑着抱紧了她，激动得几乎说不出话来。妈，我真的很爱你。妈妈立刻察觉出我的情绪不对，把我轻轻拉开，担心地问，怎么哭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擦干眼泪，笑着说，我只是觉得太幸福了。爸爸在一旁假装生气地道，你这丫头把我们吓了一跳。我看了一眼手机，还有3天就会迎来那场可怕的高温，而大伯一家则是2天后到。我必须抓紧时间做好一切准备。就在这时，爸爸的手机响了，我记得这是大伯打来的。大伯在电话里泣不成声，声音中充满了绝望。玉林啊，我那不孝子又去赌博了，我们辛辛苦苦攒的家产全没了。现在我们一家3口连个落脚的地方都没有。天气越来越热，在外面真的难以忍受。你收拾一下，让我们暂住几天吧。上一世就是这样。大伯打来电话哭诉，说堂哥不慎将家中的房子输在了赌桌上，现在无处可去，希望能在我们家暂住几天。我爸心肠软，每念及兄弟之间的深厚情谊，始终无法狠下心来拒绝，最终决定收留大伯一家。然而大伯一直把我爸当作他的提款机，他的观念里仿佛我爸的钱财便是他的钱。我爸是个重情义的人，对于大伯的种种行为，他总是选择忍让，不愿撕破这层兄弟关系。我妈虽然性格强势，但她心疼我爸，于是也只能选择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然而我们的宽容与忍让换来的却是大伯一家的得寸进尺，愈发肆无忌惮。他们搬进来后，竟在食物中下药，趁我们熟睡之际将我们捆绑。我的爱犬也惨遭毒手，被他们残忍杀害，做成食物。待我们苏醒，他们便威逼爸爸交出保险箱密码。爸爸坚决不从。大伯心生恶意，竟然打算把我们一家活埋在地下室里。我永远忘不了他那充满得意的笑声，就埋在这地下室下，上面覆盖着厚厚的石灰与混凝土，没人能找到他们。几年后宣布他们失踪，财产就顺理成章的归我们了。爸妈在被活埋前跪地哀求大伯，请饶过我的女儿吧，她是你的亲侄女呀。大伯狰狞地笑着，正因为她是我亲侄女，我才要除掉她，这样我才能名正言顺地继承你们的财产。接着他们就无情地将我活活掩埋了，那种窒息的感觉仍然历历在目。我紧握拳头发誓，这一世一定要让大伯一家付出沉重的代价。我父亲像往常一样，毫不犹豫地答应了大伯一家的暂住请求，他甚至提前赚了交通费，他们预计后天抵达。我没有阻止爸爸，因为他非常重视兄弟情谊，即便我现在告诉他大伯对我们的所作所为，他也不会轻易相信，到时候可能还会影响我们的父女关系，不如借此机会让他看清大伯的真面目。在上一世的经验中，我知道我们的房子在高温面前毫无抵抗力，所以就让那些想送死的人来吧，同时我还要准备几份大礼迎接他们。但现在最紧迫的任务是建立一个安全屋，以应对这场恐怖的高温危机。记得外婆生前在郊区半山腰经营了一个农家乐，那是一个独立的小院，旁边还有个瀑布，环境非常好。这个院子大概600平，总共4层，地上3层，地下还有1层。我曾去过那里，真的是冬暖夏凉，简直是避暑的圣地。自从外婆去世后，这个地方就闲置了，但妈妈和我还是会定期去打扫维护。爸妈还说，他们想退休后来这里生活，远离城市的喧嚣。现在看，这不就是我们理想的避难所吗？第二天一早，我就向领导请了长假，然后自己开车去了那个郊区的小院。路上，我还特意绕路去了一个食品批发市场，买了一大堆必需品：100斤猪肉、60斤牛肉、80斤面粉、10包速冻汤圆、鸡柳、鸡米花各20包。另外订购了50只鸡、鸡腿、鸡翅、鸡爪和鸡胸肉各50袋，全部要求真空包装，保持新鲜。不仅如此，我还囤积了10几筐可以长时间储存的季节性蔬果，以及100箱方便面、100箱酸奶、80箱八宝粥以及50袋面条。为了运输这些物资，我特地雇了一家搬家公司。接着，我以农家乐即将重新开业为由，与电器商城老板联系，成功订购了10台大容量冰箱和5台空调，他们完全没有怀疑。接下来，我又向2家矿泉水供应商分别预定了各100桶大瓶装矿泉水，并特别要求他们分批进行配送，以免一次性运输过多而引起不必要的注意。当然，我没有忘记我的爱宠，特地去了宠物店，为狗狗购置了大量必需品：60斤狗粮、200罐狗罐头，还有各种零食、护理产品和必备药品。考虑到在末世环境下精神娱乐的重要性，我在电脑商城选购了5台笔记本电脑，还特别吩咐店员安装了各类软件和单机游戏，还买了2台投影仪和50张内存卡，请店员迅速帮我下载各种内容，包括电视剧、电影、综艺节目、经典小说和纪录片，每种各10张。当夜幕缓缓降临，我站在院子里，看着那些精心准备的生活物资堆积如山，心中不禁涌现出一股强烈的安全感。回家途中，我特意绕道去了黑市，选购了几条眼镜蛇作为给大伯一家的小惊喜。我没有告诉爸妈今天的行动，到家后，他们依然在家里悠闲的品茶聊天，浑然不知危机即将来临。我心里默默对他们说，爸妈，你们放心享清福吧，女儿已经为可能到来的一切做好了安排。不久，大伯一家来访的日子到了，堂哥进门时，对我爸妈连最基本的问候都没有，直接大摇大摆地走进来。他背手而立，开始审视我们的屋子，仿佛他是这里的主人一样。我要住这个房间，视野最好，你赶紧把里面的东西挪走。他指着道，正好是我的房间。大伯母一进门就急匆匆地扔下2个装满东西的袋子，迫不及待地四处打量着房间。大伯则直接坐到了沙发上，狮子大开口道，小陈欠了一笔债务，你得把这套房子转给他，好让他用它来还债，而且还得准备一辆至少值40万的车和200万现金，娶媳妇用得到，反正你家里的财产迟早也是属于小陈的。
我妈听到这里，气得笑了出来。我家的财产凭什么要归小陈所有呢？大伯母迅速介入，冷冷地瞥了我妈一眼，轻蔑地说道：“还不是你只生了个赔钱货。”我妈闻言一时愣住，无言以对。我迅速握住她的手，轻声安抚道：“妈，别跟他们一般见识。”妈妈愤愤不平，真是头一回见到这么无耻的人。我示意妈妈不要再说了，然后转向爸爸，微笑着说：“爸，堂哥确实遇到了点麻烦，我们能帮就应该帮一把。”大伯母听到这话，显得有些意外，毕竟我以前从未对他有过好脸色。爸妈一脸茫然，我赶紧用眼神示意他们先别急，然后转向大伯母，笑着说：“不过房子过户需要等2天，因为他之前是贷款买的，我们明天得先跑一趟银行，把贷款还清，才能顺利过户。”大伯听了，眼睛瞪得大大的，惊讶道：“你们买这房子还需要贷款？做生意吗？资金总要流动的，不是吗？”我故作轻松笑道。大伯一家半信半疑，我抓住机会提议道：“走吧，咱们今天不做饭了，出去想吃大餐怎么样？”还没等大伯反应过来，堂哥已经兴奋地跳了起来：“太棒了，我要吃大龙虾！”我们选择了城里最豪华的餐厅，那里的帝王蟹和大龙虾仿佛不要钱似的，我们点了许多。看着大伯一家吃得津津有味，笑容满面，我找了个借口先行离开，迅速驱车回家。一到家，我便开始忙碌起来，将家里的珠宝首饰和所有贵重物品都小心翼翼地打包好，连带着家人的衣物一起装进箱子里。我留恋地看了一眼自己的房间，然后把之前准备好的眼镜蛇放了出来。窗户关好，门锁好后，我带着心爱的狗狗离开了这个充满回忆的家，驾车返回餐厅。大伯一家还在那里狼吞虎咽，桌上的菜肴堆积如山，但他们似乎永远不会满足。毕竟在他们眼里，我爸就是那个愿意为他们买单的冤大头。但这一次，我不打算让他们得逞。我故意装出惊喜的样子，对爸妈说道：“爸妈，我刚在楼下遇到李叔叔了，你们快来打招呼吧。”李叔叔是我爸多年未见的老朋友，听到这个名字，我爸眼中立刻闪过喜悦，拉着我妈起身。大伯母巴不得我妈赶紧离开，以免妨碍她大吃一顿。你们聊久一点，别太快回来。出了餐厅，我毫不犹豫地把爸妈推进车里，对他们挤眉弄眼地说：“爸妈，我有惊喜给你们哦。”然后一脚油门，直奔郊区那个小院子。途中，我从后视镜里看到爸妈时不时交换眼神，但我此刻实在没有时间跟他们细说，因为明天就是恐怖高温了。终于，车子在半山腰稳稳地停下了。爸妈看到这个环境，有些困惑地问：“闺女，你这是唱的哪一出啊？”我什么都没说，下车打开门，打开灯，迎接他们进院子里。走进院子，我预先准备的大冰箱整齐地呈现在眼前，内部被生活物资填得满满当当。这就是你所说的惊喜吗？我深吸一口气，认真地说：“爸妈，我们得在这里安营扎寨了，多久不知道，可能是几天，也可能是几年，甚至可能一辈子。”这是什么意思？爸妈一脸震惊。我赶紧安慰他们，我知道这听起来很奇怪，但你们必须相信我，明天将会出现极其罕见的恐怖高温天气。爸妈看着我，眼神中充满了担忧和困惑。闺女，你是不是受啥刺激了？我心一横，不管你们信不信，我都会守护你们的安全，绝不让你们离开这个院子。老爸终于说话了，好吧，我们就在这里待一个晚上，但是今天晚上过后，你得跟我们去医院检查一下，好吗？我知道他们不会相信我的话。我摆摆手，不急，先让你们看个有趣的视频。我打开投影仪，播放了家里的监控视频。视频里，大伯一家子通过密码开门进入屋内，沙发上骂声不断。大伯母抱怨道：“他们居然先溜了，害得我们白掏了那么多饭钱。”大伯面色阴沉地说道：“哼，这笔账我迟早会算清楚的。我们就安心住下，这次来了就不走了。”堂哥更是狠辣：“爸，要不我们现在就给他们下药，绑起来，不给钱就打，直到他们给为止。”大伯母则毫不犹豫地拍板道：“太麻烦了，直接下药绑了，不管他们听不听话，直接解决掉。他们一走，那房子、车、钱不都是我们的了吗？”听完这番对话，我妈气得浑身发抖，我爸则脸色苍白地站在原地。我让我妈陪着我爸，便独自前往厨房准备夜宵。毕竟在餐厅时，他们几乎没动筷子。我特意煎了几块牛排，煮了面条，还炖了猪骨汤。老爸心情不佳，只简单吃了些面条和汤。剩下的食物，我和妈妈一起解决掉了。吃饭时，我紧盯着监控视频，好奇堂哥是否会喜欢我准备的礼物。只见堂哥兴高采烈地打开我的房门，将自己的行李搬了进去。不一会儿，监控里便传来他惊恐的尖叫声。他的左手臂上不知何时缠上了一条眼镜蛇，吓得他满屋子乱跑。大伯见状，急忙抄起一把菜刀，将堂哥的左手臂剁了下来。我妈怕我吃不下饭，赶紧关掉了视频。我泡了个热水澡，舒缓了一天的紧张情绪，美美的睡了一觉，直到天亮。第二天，室外温度直逼55度。我一醒来就被手机里弹出新闻震惊了，全球恐怖高温来袭，室外温度竟然高达55度。这让我爸妈意识到我昨天的预测是多么准确。于是我们迅速搬到了地下室避暑，这里凉爽舒适，根本不需要开空调。早晨，妈妈为我们准备了香煎馒头片搭配豆浆，简直是美味的享受。而那精心煎制的金黄蛋饼更是让整个早晨充满了愉悦。到了中午，妈妈再次展示她的厨艺。糖醋排骨作为主打菜，每一块排骨都裹着浓郁的糖醋酱汁，色泽红亮，酸甜恰到好处。而金黄酥脆的家常豆腐配上肉末和青椒的调料，更是让人赞不绝口。此外，还有一碗色泽艳丽的番茄鸡蛋汤摆在面前，每一口都是满满的幸福感。整个午餐从色彩到味道，无一不展现出妈妈厨艺的高超，让人忍不住想要大声称赞。我爸拿出几罐冰可乐，提议道：“为我们劫后余生干一杯吧。”我心情复杂的举杯，说：“为好好活着干杯，庆祝我们终于摆脱了昌鬼大伯一家。”午饭后，我躺在凉席上，享受着这难得的悠闲时光，舒舒服服地睡了一个下午觉。醒来时，我从冰箱里拿出一根冰棍，冰凉的感觉瞬间驱散了高温的炎热。爸妈则坐在一旁，专注地看着投影仪上的监控视频。画面中的大伯一家，在高温来袭后，发现自己被困在家中，显得惊慌失措。家里仅剩下之前留下的一点食物，他们只能尽量节省着吃。然而，堂哥却因为左手臂的伤口疼痛难耐，变得焦躁不安。他不断地向大伯和大伯母发脾气，指责他们不给他吃饱。大伯母每顿只吃一点点，而堂哥和大伯却每顿都吃得很多，自私的令人发指。
望着房间内所剩无几的食物，堂哥的眼神逐渐透露出一抹狠厉。他的目光不时在大伯母身上徘徊，仿佛在搜寻着什么似的。我妈一见这情景，说：“这畜生又在打什么歪主意了吧？”果不其然，就在大伯母准备享用他一天仅有的一餐时，堂哥猛然扑上前，一把夺过他的碗，不容分说的将饭菜倒入了自己的碗中。他一边大口咀嚼，一边恶语相向：“老不死的，反正你也差不多了，这饭留着也是浪费，还不如给我吃。”大伯母难以置信地盯着他一向宠溺的儿子，半晌才回过神来，颤抖着声音问：“小陈，你说的什么？”而堂哥却仿佛没听见一般，依旧自顾自地大口大嚼。大伯母伸出手想要责备，却反被他一脚踹倒在地，半天挣扎不起。目睹这一幕，我心里莫名升起一丝痛快。回想起上辈子大伯母那些阴险的行径，眼前的这一切可真是大快人心。而我们在这里有吃有喝，无聊时就打开之前下载好的电影电视剧，打发时间。饿了就吃，吃了就玩，累了就睡，真的别提多舒服了。过了几天，我心血来潮又打开了监控录像，堂哥在沙发上躺着，一脸憔悴，嘴里念叨着：“爸，我饿了，想吃点肉。”大伯饿得脾气火爆，跳脚骂道：“肉？你瞧瞧，外面的世界都乱成啥样了，还想吃肉？出去买呗！”堂哥嗓门一下高了，外头哪有那么吓人？我们这不是也好好的吗？我妈边给我爸递茶边直摇头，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，这一家子就没一个好东西。然后监控里大伯转头冲大伯母说：“家里存粮不多了，你还不赶紧出去采购点东西回来？”大伯母一听吓了一跳：“啥？我去？你这家伙也不瞅瞅外面啥形势，我这一去还能活着回来吗？那难不成让我去？”大伯火冒三丈，直接开骂：“你这臭婆娘，我当初是瞎了眼才看上你的。”大伯母一听，眼泪刷刷掉，外头死了那么多人，多少大老爷们都顶不住，你让我去，不是等于让我送死吗？那难不成你是想让孩子去？大伯急得直跳，你是想让我绝后啊？你脑子里装的是江湖吗？居然想得出让孩子去冒险。之后就听见啪的一声，大伯一巴掌下去争吵，这才消停。大伯母抽泣着，大伯却得意洋洋，不去也成，但从现在起，家里的东西你别想碰。大伯够绝情的，真就没给大伯母留饭吃，他自己找出了点米线，煮了2碗，堂哥那份堆得老高，自己那份少点。至于大伯母，就喝了几口汤。我从冰箱里翻出一块大牛肉，琢磨着做点牛腩汤解解馋。饭饱之后，气温好像又高了一点，我把地下室的空调往下调了调，又掏出一盒冰淇淋降温。刚打开冰淇淋盖子，我爸的手机就响了，接起来，那头传来大伯母焦急的声音：“玉林啊，你们跑哪儿去了？家里没吃的了，快回来给我们送点吃的。”我挖了口冰淇淋，慢条斯理地说：“大伯母，外面那架势，你让我们咋回去呀？”我眼睛还盯着监控，继续说：“大伯和堂哥都在家，你让他们出去买不就成了？”大伯一听，气得直叫唤：“外头那么热，怎么出去啊？你赶快想办法给我们送点吃的来，就不怕我们饿死在你这儿。”大伯喊道。我冷冷一笑：“随便啊，大不了让我爸再买套房。我忙着呢，先挂了。”说完，我就帮我爸把电话挂了。我爸冲我竖了大拇指，夸我机智。大伯看指望不上我们，就开始冲大伯母发飙：“你现在就给我出去，挨家挨户讨点吃的回来。”堂哥也在旁边帮腔：“对呀妈，听爸的，别等下挨揍。”满是无奈，大伯母看了看外面毒辣的太阳，最后咬咬牙，一副可怜样的出门了。没过多久，他就回来了，整个人晒得红肿，头发都被烧焦了。他在路上捡了块变质的鸡胸肉，还挺高兴的向大伯邀功。结果大伯不仅不心疼他的伤，还把他一顿臭骂。我瞅着监控录像，那边几个人懒洋洋地躺在沙发上，动也不动。我忍不住嗤笑出声，简直太妙了！他们这会儿赖在家里，大门不出，二门不迈，以后怕是想出都出不了。从今天晚上开始，这天气是越来越热了，晚上比大白天还热上好几度呢。门外面的世界算是彻底告别了。新闻天天播，说有多少人热得不行，出事了。反观我们，在这郊区的地下室里，别提多舒服，一天到晚就是吃吃喝喝，睡睡觉。我跟爸妈再遛遛狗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项目，那就是围观大伯一家的末日生活秀。我们围着特制的烧烤炉，美滋滋的撸着串，边嚼肉边看监控里的直播。大伯正扯着大伯母的头发，一个劲儿的吵。昨晚那个馒头哪儿去了？不是你偷吃的是谁？大伯母哭得有气无力，真不是我，呜呜，是小陈吃的。堂哥在沙发上躺着，不爽的嚷嚷：“你们吵什么吵？快点给我弄饭吃，饿死了！弄饭，拿啥弄？”大伯一屁股坐地上，开始拍大腿，好上了。不过他眼珠子一转，盯上了堂哥：“儿子，要么你出去瞅瞅，能抢点啥吃的不？你少个胳膊又不少腿的。”堂哥一听，连连摆手：“爸，外面热成那样，我哪敢出去呀？再不出去，咱全家都得饿死。”大伯母急得团团转，快给玉林他们打电话，让他们送点吃的来。堂哥嚷道：“我打不通，早就被他们拉黑了。”我把手里那包饼干一扔，先把堂哥从黑名单里放出来，然后拨了个视频电话过去：“你们缺吃的不？”手机那头，堂哥先是愣了下，紧接着蹦起来，对着我就一顿臭骂：“你们这群王八蛋，躲外面自个儿吃香喝辣，存心想饿死我们是不是？”我倒也不恼，慢悠悠回了句：“你这骂人的劲儿还挺足，看来不缺吃的呀。那行吧，当我没说。”堂哥立马软了：“好妹妹，我错了，我不该冲你发火，求你快来救救我们，真要饿死了。”我的烧烤架上，羊排、牛排、龙虾、烤鱼，还有帝王蟹，应有尽有。我特地把手机镜头对准这一桌丰盛，确保大伯一家看得清清楚楚。他们一看，眼睛瞪得溜圆，哈喇子都快流成河。大伯母争先恐后的喊：“我要吃的，谁说不要的？你赶紧给我们送来！我要龙虾，还要帝王蟹，你麻溜点行不行？你到底啥时候到啊？”我爸接过手机，朝屏幕那头的他们说道：“想吃东西了，那就来给我磕几个头吧，或许我心情好了，就考虑给你们送点过去。”这话一出，大伯和堂哥的脸色瞬间铁青，两个大男人哪受得了这气？堂哥直接爆粗：“你这老家伙，居然想让我给你磕头，简直是做梦！”可大伯母已经饿得快撑不住了，她没多犹豫，膝盖一弯就跪倒在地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讲究那些干啥呀？有吃的就不错了。我妈在一旁悠悠开口，对我爸说：“既然他们俩不愿意，那就算了，咱们也别强人所难。”
大伯和堂哥几乎异口同声咒骂起来：“你这臭婆娘，就是你在背后挑唆的！”但最终两人还是憋着一口气，不甘心地跪下。我爸见状，笑得有些幸灾乐祸：“态度不错，可惜啊，我还是改变主意了，不能给你们送吃的。”大伯一听，噌地站起身，怒火中烧：“玉林，我当你是兄弟，你就是这样对我？做人要有信用，你刚才亲口说的，我们跪了，你就考虑给吃的。”我爸却不紧不慢地回应：“对，做人是要讲信用，但这话是对人说的。你们还算人吗？你们简直就连禽兽都不如。”这番话，我爸积压已久的怨气终于得以释放。自从听了我关于前世的讲述，他就憋着一股火，此刻算是畅快淋漓了。话音一落，我爸毫不留情地挂断了电话，留下那头的大伯一家叫苦连天。随后，堂哥的信息像连珠炮一样发过来，电话我不接，信息也不回。他们在监控摄像头下破口大骂，甚至扬言只要我一进门就把我绑起来，以此威胁我爸妈。面对监控里大伯一家气急败坏的模样，我和爸妈相视一笑，心中满是轻蔑。这样的威胁对我们来说已经没有任何威慑力人。别理他们，我们继续享受我们的烧烤吧。爸爸说着，又往烤架上放了几串羊排，香气四溢，让人垂涎欲滴。妈妈则在一旁准备饮料和水果，她笑着说：“你看他们为了点吃的就这样低声下气，真是可悲。我们还是珍惜眼前的生活吧。”我点了点头，心中感慨万千。到末世的第20天，大伯所在的那个小区停水。以前没饭吃光喝水，他们还能勉强撑一阵子，可现在谁也没了，真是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，一个个饿得跟皮包骨似的。大伯又急眼了，非让大伯母出去找吃的不可，可大伯母自己都饿了好几天，哪还有力气动弹？他就那么趴在地上，整个人都不成人样了，就剩下一口气吊着。大伯一看这样，也是急红了眼，用力推了大伯母一把，嘴里还骂骂咧咧的：“你这臭婆娘，别给我装，赶紧起来找活路！”大伯母根本就没劲跟他吵了，大伯说啥他都跟听不见似的，一声不吭。大伯骂着骂着自己也累了，停了下来。堂哥在一旁低着头，跟丢了魂一样，对大伯两口子的吵闹完全没反应。他那受伤的手臂都化脓了，蛇毒蔓延的全身都是，眼看就要不行了。我闲着没事，脑子一转，又给堂哥发了个视频过去。监控里，堂哥噌的一下坐直了：“你们俩别好了，那小哒哒又来视频了。”大伯立马闭嘴，大伯母也勉强抬起头看过来。堂哥一点手机，接通了视频。你这……堂哥张嘴就想骂，结果被大伯一把拉住。大伯挤出个笑脸，冲我爸喊：“玉林啊，你们在哪呀？看样子过得挺滋润嘛。”我爸黑着脸哼了一声。大伯还是陪着笑：“玉林，你们那边有吃的没？”“有啊。”我笑嘻嘻的接话，把镜头对准了冰箱，里面饮料、食物堆得满满的。我又把镜头转向餐桌，一桌子的好菜好饭。堂哥一看就急了：“你们怎么这么多吃的？在哪呢？快来接我们啊！”我爸突然笑了，一字一句地说：“接你们过来也行，但我只接一个人走，带谁你们自己商量吧。”说完，他就挂了视频。监控那头，3个人都愣住了。我拿起个鸡腿啃了一口，拍了张照片发过去。哎呀，这鸡腿太香了！堂哥丢下手机，噌地蹦起来，对着大伯母就是一脚。他拽起大伯母，开门使劲一推，大伯母顺着楼梯就滚了下去。堂哥二话不说关上门，对门外大伯母的哭喊置若罔闻。这一幕看得我和爸妈都傻眼了。谁能想到大伯母会被自己宠了20多年的儿子亲手送进了鬼门关？真是畜生！我爸重重地捶了一下桌子。下一秒，我看见大伯拿起桌上的烟灰缸，悄悄朝堂哥靠近。别看了！我爸捂住我的眼睛，关了监控，别让这些污了你的眼睛。我反过来抱了抱我爸，轻轻拍着他的背爸，别难过，你还有我们呢。妈也搂住了我们俩，善恶终有报，都过去了。现在我们一家能平安在一起，比什么都强。没错，比什么都强。我们相视一笑，心中充满了温暖。几个钟头过去，好奇心驱使我再次开启监控。我实在想知道，大伯和堂哥之间究竟谁会是最后的幸存者。画面上只剩大伯孤单的身影，他果然是最狠的那个，为了生存，连亲儿子都能下手。中毒的堂哥显然不是他的对手。我瞄了眼和堂哥的聊天记录，满屏都是大伯发来的信息。先是欣喜若狂地催促我们去接他，得不到回复后，转而恶语相向，骂累了又换上一副低声下气的模样，恳求救援。我干脆将账号拉黑。大伯一家现在只剩他一人，他的生死我已经不想再去关注了。地下室冬暖夏凉，舒服得很。我妈端着杯冰镇果汁，边喝边夸这儿环境好。我爸也点头，说这些年忙着做生意，很少有机会这么悠闲。现在我们一家每天聚在一起，做饭，喝茶，感觉就像是与世隔绝的神仙日子。3天后，我又打开了那边的监控，大伯竟还活着，让我心头一震。没有食物，他是怎么？但瞬间，我手里的苹果落地，吓得抱头尖叫。爸妈闻声赶来，同样面色巨变。监控画面中，客厅的地面上，堂哥只剩下一堆骨头了。我妈当场就把刚喝的果汁吐了一地，我爸直接瘫在椅子上，直摇头，嘴里念叨着：“咱们老陈家这是造什么孽啊？怎么出了这么个连哒哒都不如的东西？”后来，大伯实在是饿得受不了了，饥饿迫使他不得不冒险出门寻觅食物。我打开监控一看，只见他手里提着一把锋利的菜刀，毅然决然地推开了门，走进了外面的野界。之后发生的事，我是通过小区业主微信群才得知的。群里炸开了锅，大家都在讨论小区里出现了一个丧心病狂的男人，为了食物不惜杀人。大伯虽然年过60，但长年累月的农田劳作让他身手比许多小伙子还灵活。他用刀劈开了邻居的门，遇上有抵抗的就暴力抢夺，若是家中无人，他会将一切能带走的食物洗劫一空。短短2天，他竟搜刮了不少物资。他为了填饱肚子，竟然做出这么极端的事，这让我无法接受。于是，我和群里其他业主共同起草了一份联名举报信，发送到了公安局的电子邮箱。自此之后，我便没有再去查看监控。对于他们那边的事情，我选择了不再过问。在郊外小院的2个月后，那场恐怖的高温终于结束了。一场雨过后，气候回归了正常。大伯被警方逮捕，他的身体由于长时间的高温折磨，遭受了严重的灼伤，即便活着，也是生不如死。更何况他也活不久了，他会受到应有的惩罚。我爸低价处理了那套房子，决定从此定居在郊外的这个小院里。这2个月的生活，经历了人生最大的生存考验。爸妈已经深深爱上了这个地方，于是我提出重新经营外婆留下的农家乐，爸妈欣然同意了。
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我们开始了农家乐的重整工作。小院虽然有些破旧，但地理位置极佳，四周环绕着青山绿水，空气清新宜人，正是现代人追求的休闲度假好去处。我们计划推出一系列农家特色菜品，让客人品尝到真正的农家味道。我们还计划举办一些亲子活动、烧烤晚会等，让客人在这里度过愉快的时光。随着客人的逐渐增多，我们的农家乐也变得越来越热闹。每天都能看到客人们在餐厅里品尝美食，在休闲区里谈笑风生。现在回想起来，当初的决定真的是非常明智的。我们选择远离喧气的闹市，来到这个宁静而美好的小院。在这里，我们找到了生活的真谛和幸福的意义。未来，我们将继续用心经营这个农家乐，让更多的人能够体验到真正的农家生活。我们相信，在这个充满爱和希望的小院里，每一个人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和快乐。